早安呐、啊，鼻音怎么这么重？我现在人呢，在上海的第三天，对，我在短时间内又来到了上海一次，这样子。那这次呢，就没有特别的拍 vlog 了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把上次在上海没有拍的 get ready 拍完，所以呢，就放在这支影片里面了，因为刚好有个时间，有个空档，这样子。那今天这支影片也会比较随性，你们看我现在长的样子就应该就知道了。那这边也提醒大家，如果还没订阅我的频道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然后想看到更多生活一些即时，像是我出去玩的一些即时的动态啊，可以去追踪我的 IG。好，我们接着准备开始吧。我这次没有拍 vlog 的主要一个原因就是我想要好好的玩，然后加上上海真的好冷哦。今天。目前来讲，我来到的第三天是最冷的，我觉得今天是最冷的那个感觉，所以我等一下思考一下，我到底要穿什么。可是，在室内，他们的空调全部都是暖气，所以我就建议大家，如果住饭店或什么的话，建议都还是穿短袖短裤在室内，因为穿长袖会太热了。然后我这次住的是那个。假日酒店是在南新步行街这边的假日酒店，然后 Cindy 订的，我觉得这间真的很不错。你看一下我后面的空间，这边空间真的超级大，我们后面还放了一排鞋子，然后我的行李基本上就是放在这个后面这椅子这个地方，我的一些衣服先放在那个椅子上面，然后我这边放那个行李箱，然后前面这边有个小沙发，旁边这边有两个床，我之后再补上那个我。用手机 room tour 的影片给大家看一下好了，这样大家好像比较有一点感觉。我觉得这间不错，然后距离就是很多地方都很近，很方便。像走出去就是南京步行街了，所以就是要逛的话真的很方便。好，这些东西我边化妆边讲好了，因为老实说，我这一次的那个 get ready 啊，我觉得东西我用的差不多，只是有一个新的东西是这一个 Maybelline 的 Super Stay 裸露光持久水粉底，这个的话是新的嘛，然后我在台湾已经用了一段时间了，我之后会再拍实测，如果想看实测也可以在这影片里面跟我说，我还在感受它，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来带他来上海感受一下这么干的天气到底如何，因为毕竟台湾的天气还是不是这么的干嘛，而且我还怕他 hold 不了，所以我先带了我的 make 这一罐来备用着以防万一。结果我发现，昨天一整天下来还蛮 OK 的哎，那我们就先准备来上妆。它的质地是这样子，我今天不会很认真的讲所有的产品，就是简单轻松带过，主要就是以我妆容为主。它的流动感还好，我大概挤一下多一点点可以上全脸，它的延展度非常非常好，是我觉得很不错的地方。然后我一样也是使用抹刀上妆，它的那个粉底的延展度，然后就可以用抹刀推到很薄，这是让我第一个觉得它很惊喜的地方。再来呢，我会用就是这种海绵粉扑的来把它拍脸上妆。有一件很神奇的事情哦，我觉得这个用这种粉扑上妆的方式比较贴，如果我用打湿的美妆蛋上妆不行，它会扑，好可怕哦。我之前前阵子在台湾试的时候用那个美妆蛋上妆，浮到一个不行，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可是只要我用这个上这种的粉扑上干的就不会。看来这不太能用湿的美妆蛋。如果你刚好用湿的美妆蛋上，发现它很浮的话，那有可能就是上妆的问题、工具的问题，而不是你的脸或粉底液的问题。我现在已经全脸上完这个粉底了，是长这样子。那详细更多的持久、控油、抗汗什么的，就等我回到台湾之后再跟大家做实测。那我老实说，我其实比较期待它在夏天的效果。对，但总之就是，目前上起来就是一个雾感漂亮的底妆，它我觉得蛮雾的，没有什么那种什么很雾光的感觉，就偏雾。
好，那我们来上个蜜粉。蜜粉的话，一样是这一个 Sofina 的，因为这很方便，我就不用再带那个刷子，就是简单的再重点定妆。因为我现在有刘海，所以就是额头会多一点。但很神奇，就是我昨天戴帽子，哎呦，我在这里基本上脸都不太会出油哎，所以脸的那个保湿真的要做好。像我这趟来，我忘了带护唇膏，嘴唇有点干。然后等一下的话，我还要用一个新买的唇膏跟大家分享。眉毛我戴的是凯 Beauty 的这支眉笔，那我就快速画完。这个我在那个全脸使用凯 Beauty 的那个影片里面有很详细的跟大家分享过，觉得蛮好用的。因为它的切角的关系，所以就可以很快速的描绘画好眉毛。我觉得现在里面室内有点热，因为我刚把窗户关起来。因为平常我会把窗户打开，让它稍微通点风。可是窗户打开，外面的声音就会很大。我觉得在这里真的，目前的天气刚好我来的时候是11月，然后现在又是2月初。就不太会有什么脱妆的一个状况，除了我就是擤鼻涕啊、擦嘴啊之类的，才会有可能就是有抹到，不然的话就真的不太会脱妆，因为根本没在流汗。好，那眉膏的话是植村秀的，这是在植村秀。接着呢，来上眼影。各位，我忘了做一件事情，我刚忘了先放上防晒。这个有防晒系数吗？哦，有，它只有 SPF 12 PA123 个加。好了，算了吧。好，我忘了上防晒。哎，那还在干嘛？还好它有 SPF 12的防晒系数。真的是也不能小看阴天呢，阴天的那个紫外线啊。好啦，就这样吧。啊，真的是，我怎么会忘了上防晒？啊，真的是太糟糕了我。好，我们来上眼妆。我眼影这次一样带凯 Beauty 的木星盘，因为我最近就很喜欢这一盘呢，所以我就又带了木星盘来，就直接上妆咯。这盘我已经也有在其他影片里面跟大家分享过了，所以我这支影片也就不特别讲，就是带大家一起玩妆。然后大家会不会想说，哎，你短时间要去上海干嘛？因为上一次其实有很多地方我们来不及逛到，像是白天的武康路啊，我们其实没看到，因为我们大概到那边的时候就已经傍晚了。那冬天的话，天黑的又比较快，所以就是没有看到白天的武康路啊，逛到一些小店啊、安福路啊那边这样子。所以这一趟像昨天的话，其实我们就 City Walk 真的是 City Walk 走好走满，走了13000步吧，一整天下来，还逛了新天地，对。就是比较有好好的在走这些景点的地方，然后很多小店真的都很不错。我原本有想要买一顶毛帽，可是我就想说啊，在台湾真的是很少机会可以戴到。虽然说啊，这样买了今天就可以戴啦，可是就觉得说，就觉得很可惜，因为那个毛帽真的很有特色感，很可爱。我再附张照片给大家看一下好了。很赞耶，在安福路的小店。那我买的东西，我买了一件那个 Murdy 的上衣，对，因为我想说过年的时候可以穿，因为那件颜色真的很可爱，是喜气的红，就很适合过年的时候穿。然后 Murdy 是在新天地里面买的，新天地里面其中一个 mall， 它是1号还是2号？1号。新天地的那个 mall 1号买的，所以如果大家有想要逛 Murdy 也可以去逛。
然后再来呢，我在新天地也买了三 C 的一支唇膏，等一下来上给大家看。其实我平常一个人如果安安静静这样化妆的话，30分钟内绝对可以化完，甚至包含有贴假睫毛的话。但你要说真的是非常非常精致嘛，嗯，就还可以啦，不至于近看看起来好像很恐怖。然后今天天气真的是蛮阴的，我觉得这一次来就是天气真的是有一点可惜，都在下雨，来落地的那一天就在下，我就觉得好可惜哦。不像上次来，五天都是天气晴，天气超好，然后那看起来都超漂亮的。但我不得不说，武康宫那边真的是一个自带滤镜的地方。因为那边的建筑颜色，然后如果你再搭配你的衣服颜色，我觉得穿棕色系、灰色，就是美拉德啊、格雷系的穿搭的颜色，去那边都蛮不错的。原相机开起来都会像是有滤镜的感觉，很棒。嗯，对，这样可以拉近一点。我怎么会没有早一点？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看，就是上海的 vlog 啊，或者是去哪里走走，因为其实我去的地方是一样的。都可以去看那个之前的那一支 vlog。其实我也有就是在台湾拍带去上海用的东西啦，可是就比较没有这种当下身临其境的感觉。而且天很冷，我把手都不会想要伸出来，手伸出来就很冻，就是有风的时候就会整个人很冷很冷。然后记得如果有帽子可以戴帽子，戴得住帽子一定要戴帽子。可是是好喜欢映射这一颗上眼的效果。哦，昨天买帽子的时候啊，在逛帽子的时候，我就说我们的地方真的太没有那么冷，会戴不到。然后我们就看了一下，当下我们在逛的时候，台湾的气温是20度，然后这时候上海温度是4-5度吧。哦，因为太干了，我跟你讲，我的头皮屑爆炸，脂漏性皮肤炎整个砰，恢复正常的距离呢，我们来上个修容。真的好热哦！我要谢谢 Cindy 早上帮我叫了一杯咖啡，谢谢。然后呢，他会说啊，他去哪了？他去追星了，七早八早就起床去追星了。迷妹真的好辛苦，迷妹真的好伟大，在这么冷的天气早起梳化，梳化自己，然后去见偶像，觉得迷妹太伟大了。然后我就睡到快中午再起来，因为今天的行程本来就是我们两个各自自由活动，那我就想说那这样有个空档就是可以来跟大家拍个化妆影片，然后等一下再看看要去哪里。所以如果要真的是要看到比较生活一些的东西，都可以去追我的 IG。 我现在比较少在这里很频繁情的 po vlog，有一个原因是我觉得好像得要出去玩的东西大家才比较有兴趣，比较生活一些的东西就还好。我怎么肚子一直在叫？到底因为我还没吃饭，因为我还没吃早餐。我这次特别带了两个修容来，因为我觉得彩棠那个有点太淡了，它比较适合修就是这种鼻子啊自然这样的感觉。我跟你讲为什么我现在这边上比较深，因为我一直在擤鼻涕，我这边呢基本上都会脱妆，都会掉光光，所以我这边上比较深。然后我带了 Kabeauty 的这个修容出来，来修脸的修容，因为我觉得这颜色深真的是看起来就是很有效果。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T 这边是四边形，是四边形，然后到这里，这边都要上到。然后后来我发现，因为你看我双下巴，因为我下巴比较短，就
双下巴很明显热，就会涂一下在这里。这边的效果跟这边，这边脸颊就是这边比较明显一点。再涂，再涂后面去。这边有没有看到？但是这边就是消下来了，有差吧？好，修容完成。接着腮红，腮红的话我也是带彩棠的这个。我其实也只是想要少带刷子啦，所以我就是彩棠这个，我就是可以用它的这个拖鞋手具粉扑。我现在终于觉得它比较好用一点了，它就是有三色，然后我会先用中间色来上腮红。哎，我的，大力一直叫，咕咕咕咕咕。哦。我昨天发现我的腮红就掉了一些，然后再用比较深的颜色上在这边，就是当做阴影，就是我说过的用腮红当做修容的感觉。然后呢，这边我都会再稍微上一点，虽然我刚刚已经用过另外一盘修容的铺色，是不是水水的呀？虽然不是那种很光泽掐出水的那种妆，可是呢，我觉得漂亮吧，可以。接着呢，来上个睫毛膏，睫毛膏，我的睫毛夹。我先把睫毛夹翘啊，因为要花多一点时间。我带苏珂睫毛夹，加上这个妮塔塔的睫毛夹，然后我会针对局部呢去做一些调整，这个我都介绍过了，所以我先把睫毛夹好。这样会不会太近？我已经夹好我的睫毛了，我现在来刷。我带的是凯 Beauty 的睫毛膏，因为我发现我肚子一直在叫，有可能等一下去上个厕所这样子。我觉得我这一趟来很棒，大家有没有过就是出去玩，就是特别不容易大便，就很容易便秘，然后不然就是大便都打不顺，就没有办法像平常在家里啊，然后很顺这样子。我出去玩也比较容易这样，但这次。是因为我很放松吗？就便便都很顺哎，然后现在还有 feel 想要再去上一次，昨天晚上还上两次。你们有想知道这个东西吗？只想跟大家讨论会不会因为出去玩特别容易便秘。我每次出去玩哦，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，我都会带着那个酵素，因为我每次都觉得，就连国内旅游，我都觉得很容易便秘。我不知道跟蔬菜吃的多少有没有关系。下睫毛的话，我想用这个 NES 的不孕不塌。我不知道到底录不录得到我肚子在叫，它不知道是在消化还是怎么，它一直咕，可能在跟我对话吧。最后就是上唇膏，我就继续用这么近好了。来，唇膏的话呢，我要用的是这个。看一下这一支是3C 最新的唇膏，近光细管唇膏，然后这个颜色是梅子酱色，梅子 coldness， 对，这个颜色超级漂亮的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颜色是这样子，它是那种旋转出来就转不回去的那一种，所以用多少转多少，我已经有涂过了。它这样转出来一点点之后呢，上唇，然后它上唇之后就是很漂亮的 juicy 的那种近光水光的那种效果，然后带一点薄荷凉感，对，很漂亮啊。哦，好漂亮！你知道吗？你有时候懒，你根本不想要上手，它就涂自己的手。这个颜色是这样子，这个颜色是这样子，然后我看了之后就。漂亮哦，然后就想买了，因为原本我懒得自己试，因为自己试还要卸很麻烦，他就上给你看，你看是不是很漂亮哦，有够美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刚好最近我就很迷这个，其实我带了那个 Kate 的怪兽唇膏，等一下我先涂完，因为我之前一直都没有用过怪兽唇膏，我都是用他那个什么唇雾面的那个，然后我前阵子去屈臣氏买了。原本我这手带了，可我这是新的 Get Ready With Me， 我就直接跟大家第一次开箱。然后我想说，因为它也蛮润的，就很适合在这里擦。好漂亮哦！
现在除了我刘海很怪之外，其他都好。我刚刚去整理一下头发了，今天会戴帽子出门，因为我的头皮屑整个大爆炸，然后很冷的关系，就戴着帽子也比较温暖。然后这是今天的 OOTD， 就是一件灰色的毛衣，然后配上一件黑色的牛仔裤。那今天的 Get Ready With Me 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这样比较轻松的 Get Ready With Me 的方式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我们就期待下次影片见啦，那也要记得订我的频道，那看到更多生活动态的话记得去追踪我的 IG， 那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